各位朋友，你们好，这里是美国波士顿地区的关注学术使命平台，感谢参加我们的学术讲座，我是主持人 Steven。今天是美国东部时间2022年12月2号礼拜五晚上的9点，即北京时间12月3号礼拜六上午的10点。本学术平台持非常保守的基督教立场和右派的政治立场，当前事工的主要任务是在学术层面继承发展并构建基督教保守主义的学术思想体系，在教会和基督徒当中推广学术使命的概念意识。如果有任何朋友希望参加我们未来举办的讲座，请在留言区留下您的电子邮件，您将会收到我们的讲座通知和一些学术资料。今天我们十分荣幸邀请到单传行先生为大家带来讲座《瑞典宣教团在新疆南部的宣教事迹 ,1892-1938。单传行先生是汉族，原籍中国新疆伊犁，自2002年留学旅住美国，在读博士，拥有中亚新疆研究主题的学术专著《新疆基督教史》，简述维吾尔族身份中的历史属性和地理属性，古代维吾尔摩尼教的发展和变异，以及长篇历史小说《西域丝绸春秋》，以及相关的中英文刊物发表的短篇论文多篇。今天我们的讲座分为两部分，第一部分是主题内容，第二部分是讨论与问答的时间。下面我们把时间交给单传行先生。好的，非常感谢主持人高伟牧师的介绍。我们今天的讲座是主题是瑞典宣教团在新疆南部的宣教事迹。这个讲座呢是基于上一次的讲座的一个续集。那么在下一周呢，我们还继续将进行第三次的讲座，算是一个系列主题的讲座，就是关于基督教在新疆的历史。上次我们讲了古代历史啊，这次属于在中文中应该叫近代历史吧。好，封面是一个教堂啊，前面站的都是主要是以维吾尔族为主的基督徒啊，时间是1930年代，在新疆西南部的喀什地区，这是在喀什这个城市的一个教堂。好，刚才介绍Steve 已经介绍完了，对。这些风景呢很漂亮，就是我的故乡伊犁。本次讲座的主要参考资料呢，是我2009年所著的《新疆基督教史兼地区简史》的第三章，并且在2011年呢做了略微的修订啊，主要是后边尾声部分，还有一些展望未来等等，还有第一章一部分，做了一些细节修订。英文的参考资料呢，在第三章的这一部分，主要是有下面四个，英文资料啊，英文书籍或者英文短篇的资料，这些资料呢，我们看到最早的是一个1947年的，最下面一个1947年这个著作呢，就属于一手资料，介绍了当时整个瑞典宣教团体在新疆南部的整个的宣教过程。好，本次学术讲座的意图呢，就在于学习新疆地区的宣教历史，思考上帝国度扩展的原理。那么我下面有这么大概有这么几个，是，等一下啊，下面我大概有这么几个，算是一个给大家展开的一个，思考的一个路线吧。啊，我的提示，第一，要从四个层面我们思考。第一，瑞典宣教团体成功的主要原因是什么？主要原因探讨是什么？那么这个就，对我来说呢，我认为就是它是一个整体文明生态的输入，这种宣教方法。当然，历史中可惜这种宣教方法很少有使用了，那么在中国境内有两次使用，这两次使用就是非常成功的。第二，本次宣教事业的孤立性与连贯性。
就这次宣教事业呢，看起来是很孤立的，但它在历史中呢是有跨越的连贯性。这连贯性还是孤立性呢，涉及了四个层面啊：教会、历史，历史就是当地的历史啊，教会和教会的历史，还有地理以及民族啊，或者是加上一个种族。第三呢，政权的立场对宣教的主导性影响。我想在宣教学里边，包括在基督教史中，大家很少谈这个问题。但是如果大家注意，这么个主题在宣教历史中，在基督教的发展历史中可以看出呢，在基督教发展最后成为气候啊，发展成为主要宗教的地区和国家民族，都无法摆脱，都无法离，都离不开什么政权的立场对宣教的主导性影响。所以在历史中，我们反复看到这一点：基督教的规模性传播和历史性传播呢，需要政权的支持，至少需要中立。那么在政权的打击下呢，基督教不可能大规模的传播，它只能保持生存状态。只有政权中立的时候呢，基督教才能够有所发展。那么如果有政权的支持呢，它才产生一种真正的本地化，真正的一种规模性的发展。我们想，基督教最初300年受逼迫，之所以成为整个罗马帝国的国教，后来就是因为与当时一个皇帝，对，我们都知道康斯坦丁皇帝嘛，公元313年就开始支持基督教啊，非常支持，因为他自己也皈依了，他的母亲本来就信，对，还有他的当时很多嘛啊，所以我想呢，在很多大家去顾专去注意一下啊，这是历史中的一个其中一个主题，只是大家很少忽略啊，只是大家忽略很少提这个问题啊，但这事实上应该引起重视的，对。当你引起重视之后，你会发现你就能更客观的、更现实的去分析基督教在某个地区，例如在中国的未来的发展，而不是抱有某种幻想啊，或者简单的一种乌托邦，或者简单的一种神性至上的一种理想主义啊。所以，就如果没有政权的中立或者支持啊，基督教在历史中你会发现它不可能有大的发展。这一点这是个现实啊，大家这当然背后的原因我们可以继续探讨了。所以我想呢，前面这三部分呢，我谈的这三点呢，就是我们思考，那么瑞典宣教团在新疆南部的成功啊，与这三个方面，我们怎么样去思考，那思考上帝国度扩张的原理。好，中国新疆南部，对于不熟悉新疆地形的朋友们、听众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谷歌地图，我用其中这个三道红线呢，我画上去的，就是新疆著名的，在中国大陆上过学的都知道啊。现在不知道怎么样，我们那代人都上学，新疆的地形很简单，叫什么三山夹两盆，北部的什么阿勒泰山中部的天山，它们之间是准噶尔盆地其实还有一个小的沙漠了，那么天山再往下南部昆仑山。它和天山之间呢是塔里木盆地啊，非常大的盆地。这个盆地主要是以沙漠为主嘛啊，我们都知道塔克拉玛干沙漠，世界第二大沙漠，除了非洲的撒哈拉，就是这个塔克拉玛干沙漠。所以这是新疆的地形，三山夹两盆啊，它有与8个国家接壤。大家可以看这个地图，对，向东的话到西安的话，你会发现从北京出发到乌鲁木齐，或者是反方向。西安才是走了一半儿，其实到了西安才走了一半的路程。对，这个蓝色的圈呢，我就分别画几个重要的地区。大家看北边，从最北边就是阿勒泰啊，那是一个城市，在阿勒泰山脉下边。然后再往南部，天山以北就是乌鲁木齐市，大家都知道，乌鲁木齐市是现在的首府以前也是首府在1759年之后一直是首府。那么乌鲁木齐在天山左边呢，一个小的蓝圈儿，这个呢是我的故乡伊犁，大家能看到它在天山谷地中。乌鲁木齐的右下方呢，在天山南边呢，是我们著名的吐鲁番盆地。吐鲁番盆地再向右，再向东的话，是我们说哈密，哈密属于进入新疆的第一站了。那再往下，它其实在现在的甘肃境内，
我们可以看到啊，它是在阿尔金山上面，它是就是敦煌著名的敦煌那个蓝圈，然后再往下面左边，塔里木盆地南端这个地方呢，就是和田，非常著名的和田，丝绸之路上重镇和田。那我们看最左边，也是我们今天讲课呢非常重要的一个地理中心，这个宣教的地理中心，就是它在塔里木盆地的西北边啊。帕米尔高原的右侧就是著名的喀什，在维吾尔语里叫喀什噶尔，汉语呢翻译成喀什啊。其实这个翻译呢从古代就有，在维吾尔到达新疆之前，在很久这个地方就叫喀什的，就像伊犁一样啊。伊犁这个名称并不是，也是个翻译，在汉朝就有了，只是叫伊犁啊，美丽的丽，我还是喜欢用那个伊犁，美丽的丽那个词。对，现在伊犁，犁地的犁。我们看出就是农民执政之后是吧？农民执政掌权，你喜欢犁嘛？犁地对，但是我不知道这个来源，我是开玩笑了，有可能是个原因。好，在上一次讲座，10月14号的讲座呢，我的讲座是中亚新疆地区古代基督教简史，讲述了从公元四世纪或5世纪，一直到14世纪整个基督教的传播史，是辉煌的传播史。那么在学术界，整个主题一直被主导的，就是说，在古代新疆地区的基督宗教是以佛教为主啊。但是通过我很多年的研究发现呢，这个是不准确的啊。基督教是在很多时期啊，和佛教至少可以相提并论，规模相当，有的时候还胜过佛教的规模。所以这个是我作为博士论文研究的一个，我认为非常重要的一个学术突破性成果。当然，要得到学术界承认是不容易的啊，这个是不容易。但我有很强势的论据，这是另一个话题了。所以呢，1759年呢，当满清中国占领新疆地区的时候，这片广袤的土地上只有林立的清真寺，可以视为呢，基督教在新疆地区已经完全消亡。这是我上次讲座最后的一个，最后一页啊，PPT 的最后一页。自1392年的东察合台汗国占领景教和佛教的最后一个堡垒高昌吐鲁番，从而在整个新疆地区全面实现伊斯兰化算起，近500年之后，来自英国和瑞典的一群新教的基督徒宣教士到达新疆地区，开始了宣教活动，谱写基督教在这个地区新的历史篇章。这个时候已经到了公元19世纪末期。有两个日期啊，1876年和1892年。等一会我会解释为什么是两个日期。所以大家看到，这个1892年和1392年正好差了500年。说1392年呢，高昌被攻陷，标志着基督教在新疆的正式衰亡啊灭亡。被伊斯兰教了。东察合台汗国是伊斯兰教的蒙古国家了，它是蒙古执政的国家，对。所以是蒙古人实现了新疆的全面伊斯兰教化，是维吾尔族开始的，但是蒙古人结束的这个就是完成的这个事。所以1892年呢，就是瑞典，咱们要谈的今天呢，瑞典宣教团到达喀什的年份，所以呢正好是500年，到达南疆。对，那1876年呢是内地混呀，其他的英国的一些宣教士到达新疆，主要是在北部，新疆北部。对，所以看这个地图呢，我们看一下，在新疆呢，大家都经常谈一些事情，是我们经常说，在中国内地不太知道的一些事情，对，不太谈的一些事情。例如，我们把新疆分成北疆，就天山以北叫北疆，天山以南塔里木盆地叫南疆。那我们在吐鲁番以及往哈密这边，我们叫东疆啊，东部新疆，但是没有西疆这个说法啊，只有北疆、南疆和东疆。对，另外呢，从前的时候啊，我记得我上学的时候还是那样，在新疆有两个时间，一个是乌鲁木齐时间，一个是北京时间。汉族人呢喜欢用北京时间，其他民族呢喜欢用新疆时间，所以电影院在发通告的时候，电影院在贴那个电影的时间的时候，都列两个时间。对，好，我们先介绍一下呢，有必要介绍一下19世纪末
也就是在宣教士到达之前，那就新教的宣教士到达之前，新疆地区的综合历史背景介绍，这点非常重要。也就是说，我们谈到政权对基督教、对宣教的影响，所以呢，基本上我们是介绍以政治为主的背景、政权交替、政权争斗的一些背景啊。当然，政权中也谈到也包含意识形态与宗教之间的斗争。宗教意识形态的这种斗争，所以清朝中国呢，清朝中国政府呢，就是在消灭准噶尔蒙古帝国之后，于1759年7月，就是乾隆24年，全面占领新疆，将这一地区纳入中国的版图，命名为新疆。所以这一过程呢，是由康熙和乾隆完成的。那我们知道，在同一个时期也占领了西藏。所以新疆的名称是从1759年开始的。1759年7月，这是正式占领新疆，全面占领新疆。所以在2009年，当时乌鲁木齐的那个，我们说那个暴乱事件，我们知道为什么是在7月份啊？为什么2009年啊？因为那属于什么？就是250周年嘛，就实际上就是作为标志着250周年的一个年份嘛，所以1860年10月呢，我顺便说一下，当时呢，占领新疆之后呢，首府呢是伊犁啊，是我的故乡伊犁，并非是乌鲁木齐，是伊犁，就是伊犁呢算是一个中心，因为伊犁向西呢，整个蒙古帝国的就是当时准噶尔帝国的地盘都被纳进来，当时呢，蒙古人也被清朝政府，全部种族灭绝了，基本上是没什么人了，在那儿，对，就是他们属于西蒙古人了啊，和东蒙古又不太一样，就比较复杂历史啊。当时准噶尔帝国就是我们说噶尔丹，当时汉王的代表性。好，1860年十月，中俄北京条约签署，1864年中俄。堪分西北界约济签署，1884年又签署了中俄续堪喀什噶尔界约。清朝中国割让新疆西北和西南地区的大片领土。1895年3月11日在清朝政府不知道的情况下，英俄两国进行谈判，划分了帕米尔地区，这里是指帕米尔以东了就说帕米尔极其以东了，对，所以现在新疆的边界在帕米尔的东界，东面的边界，对，帕米尔是一个群山，也叫高原了，古代叫丛林。这一时期呢，新疆的地图，新疆的领土面积大大缩小，失去了三分之一的面积。统治中心由伊犁呢，统治中心伊犁成为了西部的边境，这个时期形成了新版图，延续至今。所以也就是那个时期呢，统治中心从伊犁转移到当时叫迪化，汉语叫迪化，就是今天的乌鲁木齐。所以能看出现在中国的在新疆的版图基本上是当时的延续。1865年初呢，乌兹别克人建立的浩瀚国从塔什干派遣穆斯林军官阿古波进入南疆喀什喀尔，推翻并杀死了当地的势力集团家族窝里可汗和卓，并以伊斯兰教解放者为口号发动圣战，占领新疆喀什喀尔等七座城市，甚至占领了北疆，一度占领了北疆的乌鲁木齐和喀纳斯等地，屠杀异教徒，主要是屠杀汉族。清朝的驻军呢，全军覆灭。所以这就是在中国大家在初中、高中历史中经常学到的这个叫阿古柏的。就是当时这个也叫穆斯，他们有的也称为叫穆斯林革命吧，当时在新疆以外的其他的，一些他也称为叫穆斯林革命或者穆斯林圣战大概都是一个意思。所以乌兹别克人呢，那当然这是另一个话题了。对，乌兹别克人基本上是可以视为和维吾尔族是一样的一个民族，对，从语言、风俗各方面相差很小。这是乌兹别克人在帕米尔高原以西，维吾尔族在帕米尔高原以东。1868年的浩瀚国被沙俄兼并，成为附庸国、附属国，
1876年成为沙俄的费尔干纳省，费尔干纳盆地大家知道啊，就是今天的吉尔吉斯，吉尔吉斯坦，对，基本上是他的领土，对，费尔干纳盆地。1876年呢，清朝政府派遣左宗棠将军西征，这就是左宗棠西征了。左宗棠湖南人，这是我想在中国上学的都是人都知道的事情。1877年呢，就占领喀什，就是收复喀什。阿古柏呢，服毒自尽。所以1878年呢，清朝中国全面收复新疆。1884年11月17日，清朝政府正式批准新疆建省，首都定在迪化，是乌鲁木齐的汉语名字。第一任新疆巡抚呢为刘锦棠。新疆呢这个时候开始进入社会稳定的时期，且持续了50年。所以清朝政府呢终于批准建省，因为这个是经过1759年到1884年，就是就一百多年的这个统治吧，清朝政府意识到就是他通过建省呢加强就是说中国对他的控制啊，清朝中国对他的控制。所以这个非常重要就在于呢，那么这由于沙俄的势力在新疆的西边，同一时期呢再加上他英国的势力也在帕米尔地区。这个是个非常重要的条件，我们知道宣教历史中宣教尤其是近现代宣教，那么都是什么，都是英国可以说打遍了全世界，把宣教士带到了全世界。对，当然有的人对这个很不满，那是另一个话题了，但又回到我刚才说的事情上，就是他没有政权的支持，有基督教只有政权的支持才能够有大规模的发展。对，所以这个呢这个非常重要，这就和当时中国的内地内陆宣教士开始可以宣教一样啊，它就是一种通过政权武力的一种威慑嘛，通过政权武力的一种得胜啊，它从而能为宣教的事情开辟了比较容易的道路啊，这是一点，所以这个背景很重要。第二呢，就是新疆持续稳定了50年，在左宗棠收复新疆之后，这点也非常重要啊，如果战乱时期我们想反复宣教都是很难的，也建教会。并且这两点呢非常重要，就是西方势力的在这个地区的影响啊，它的强势影响，以及新疆有了50年的和平安定时间。所以呢这个阶段呢我先简单介绍一下，总结一下今天要讲的内容。这个阶段呢作为新疆基督教的历史片段呢可以称为是瑞典圣约宣教教会和英国内地会的新疆的宣教历史。瑞典圣约宣教教会，它的教会背景呢是瑞典的第二大的新教教派嘛，第一大的是国家控制的啊，国教有点类似于中国的官方教会。那圣约宣教教会呢似乎呢类似于独立教会吧，叫或者是现在中国说的一些城市独立教会，类似于那一点。所以呢它主要是在新疆南部，那么英国内地会呢在新疆北部，在北疆。所以我今天的讲座呢只讲南疆啊，瑞典宣教的成功。北疆呢英国内地会的宣教呢我为什么不去讲呢，是因为这是另一个主题了，没有时间讲。另外就是他们的成果是平平的啊，成果一般，没有特别大的成果。所以这个我讲的这个主题以及下周的主题呢，它都是要么有成果，要么呢它能够产生历史成果能够保留的，这点非常重要。瑞典宣教工作在新疆南部取得了辉煌的成功自1892年到达开始，直到1938年最后三位宣教士被迫离开。这个教会所派出的宣教士在新疆西南的喀什喀尔地区，就是塔里木盆地的西南缘，前仆后继工作了46年，带领300多名当地的突厥语民族吧啊，这点不准确啊，突厥语民族，对，他不是突厥人，突厥语民族啊，主以维吾尔族为主了，对，那这是另一个话题了，那根据我的考证，维吾尔族和突厥人不是一回事，对，从前的时候我在写这个新疆基督教史的时候，2009年写的时候，我当时直接采用的是
当时可以说是西方媒体、西方学术界，还有包括中国的一些主流说法吧。啊，但是中国学者有的提出异议这个问题，但没有引起重视。那么后来在研究在博士论文做的过程中，越来越发现，啊，这是非常，这是个错误啊，不只是不准确。所以呢，这个还是我当时留下的一个痕迹。所以呢，带领当年呢，可以称为突厥语啊，或者是准确的就是说，300多名当地的维吾尔族为主的这民族的基督徒，对，并建立了第一个维吾尔族的教会，培养了30多位当地的维吾尔族和汉族教会工作者。啊，还出现了一位名叫阿里的维吾尔族布道家，所以大家特别注意，汉族教会在这个过程中是出现的，只是不是主体啊，这点很多人也忽略了，因为那毕竟是他们是针对当地的维吾尔族为主的群体宣教，但汉族教会呢，大家会发现已经在那里了啊，但是呢，也得到了瑞典宣教团的帮助，这我们再往后面就会提到。1876年呢，英国圣公会、圣经公会不是圣公会啊，英国圣经公会和内地会的宣教士进入新疆宣教，主要是在北疆地区。在1886年呢，比瑞典人早6年，比英国人晚10年，荷兰和波兰天主教的宣教师也来到喀什地区宣教，所以这是大致当时整个的宣教的团队。北疆呢，最后以内地会的宣教师为主。那么南疆呢，就是瑞典宣教徒为主，并且南疆取得了历史性的辉煌的成果，那是一个传奇。我再总结一下这个教会在新疆南部46年的宣教事迹啊，1891年12月7日呢，他们到达新疆考察，同行呢有一位亚美尼亚的基督徒，还有一位名叫约翰阿维塔瑞尼安的土耳其基督徒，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啊。但是呢，有的时候也容易忽略，所以我在谈瑞典宣教历史中过程中呢，我把这些背景，凡是出现的这些有影响力的人物或团队都提到，大家就有个整全的历史视角。1892年他们到达喀什啊，所以从这一年算起呢。那我是从这一年算起的，就是46年的宣教历史，瑞典的考察之后呢，他们当中呢，就是这位土耳其的基督徒就留下来，约翰留下来，他进行圣经翻译。他来自土耳其，他在当地，学习语言要比其他语种的，瑞典人要容易一些，所以他在那里进行翻译，非常了不起的一个基督徒。46年后呢，由于政局突变。最后，三位瑞典宣教士于1938年被驱逐出新疆。在此期间，先后有60位瑞典宣教士在这里工作过。他们在这个地区建立了孤儿院、学校、医院、印刷厂和教堂，完成了圣经新约的翻译。几百名当地的穆斯林成为基督徒。这些成就被宣教界当时誉为向穆斯林宣教的历史中最为成功的宣教工作。至今没有人打破，仍然是最为成功的一个宣教记录。所以我们要思考，为什么他有这么大的成功？那基督徒不要总是一句话，就是像唱高调一样啊，上帝大能的工作，那具体是什么啊？你要说出来，对，这要研究，这点非常非常重要。南疆当地的维吾尔族、汉族为主的基督徒社区呢，先后于1933年遭到维吾尔伊斯兰教圣战团体。和1937年遭到亲共产主义的新疆盛世才政府的血腥迫害，教会遭到摧毁，大量信徒被杀害，所以才两次大逼迫啊，相隔4年，最终加入瑞典教会呢，就是他在当地的教会基本上算是彻底摧毁。好，我把分为3个阶段呢，第一个阶段呢是福音播种阶段。第二个阶段呢，就是成功阶段；第三个阶段就是他们最后结束的阶段，就是最后被摧毁吧，就是被消亡的阶段。他们在考察了2年后呢，1894年，几位瑞典宣教士到达喀什地区，开始正式宣教。在学习当地的维吾尔语之后呢，每个星期天他们都在当地的巴扎
就是集市了，街道和教会里宣传基督教的福音。1912年，宣教士们用驴和骡子运来的印刷设备开始投入使用，于是大量的福音小册子和宣传品印刷出来，有力地配合了口头的宣教工作。1914年，宣教士豪格伯格所著的小册子《生命之路》印刷出版。几年后，另外一位宣教士拉克特的著作《针对穆斯林的简明基督教教义》也印刷出版。所以大家注意了没有？印刷给宣教带来了非常重要的触动的推动。此外，还采用一对一的信仰探讨方式。由于伊斯兰教的文化传统，妇女宣教师呢拥有特别方便的权利，能够去别人家看望，到病人家探访等等这些。因为在这个伊斯兰文化中也是男女授受不亲嘛，都是非常好的宣教手段。穆斯林背景的基督徒经常会动摇信仰，就从穆斯林成为基督徒的，他们信仰经常动摇，这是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直到如今也是。你如果谈在伊斯兰教世界宣教的宣教士，你谈问他们最头疼的就是，成为基督徒之后，这个穆斯林放弃伊斯兰教信仰成基督徒，但呢后来会动摇，甚至返回去，甚至回到那个伊斯兰教的背景中去。那我曾经和一个在忘了哪个国家的一个中东宣教的一个，他宣教30多年，他就告诉我，我就说这个是什么原因，他说不知道。他说他当时门徒不信的，他一辈子就门徒不信了一两个人，其中有一个他门徒不信带领信主培训30年的一个门徒培训的当地的基督徒，30年后又重新回到伊斯兰教，又放弃基督教信仰。所以这些问题都是需要宣教学界探讨的。这是人的责任，作为基督徒的责任，要探讨为什么，有什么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在接下来的几年里，先后有奥托米杜安，所以呢，这些人需要什么？常常单独辅导。随着福音工作的开展，许多当地的基督徒也开始参与教会的工作，在教会和巴扎中传福音。这一时期，在汉城，舒勒的教会就叫舒勒了啊。我们在唐僧他的游记中也谈到舒勒这个地方。现在的舒勒呢，其实已经是被并入喀什市区了，因为他以前是喀什郊区，相隔的距离是两个地方。但喀什城市扩展，我在2001年大概去喀什的时候看到，基本上城市的扩展已经到达汉城了。舒勒这个城市古代也为什么叫汉城？因为汉族中国政府派军队，他就住在这个地方啊，就等于看着那个喀什，看守着喀什啊，就是这样的，对。所以舒勒的教会呢，汉城的教会由汉族基督徒主持，因为当地有不少的因为在这个城市里就小城嘛，有主要以汉族群体为主嘛。汉族群体我们知道两，一是就是当兵打仗去的人，另外就是移民农垦的人嘛，垦荒移民的人，对。所以呢，这他们是担任这个一个主持啊，同时担任部分礼拜演讲的工作。所以我们能看到汉族教会在这个位置啊，当然大家不太注意，因为他们属于，因为这个是瑞典宣教的整个的辉煌的历史。汉族教会虽然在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但它仍然是个配角，在这个宣教历史过程中，这个成功极大成功的宣教事业中。在接下来的几年里，先后有19名来自瑞典圣约宣教教会的新宣教士来到喀什地区增援宣教的队伍。宣教主要在城市城镇中，喀什其中4个地方最为著名，就是喀什，还有舒勒，汉城舒勒，沙车，英吉沙。这4个呢先后建立了宣教站。建立宣教站，我们知道就是宣教士能住嘛，然后建立就是开始聚会再开始建立教堂、学校、孤儿院、医院的扩张，对。所以这4个城市呢，就是他们成功，主要在4个城市点成功点。当然最大的城市就是喀什嘛，当时对，就是它非常重要。喀什我们前面谈到，在13世纪的时候，12世纪的时候曾经是
景教教会的第十九教区，在东方的第十九，就整个的第十九教区，非常重要的位置，丝绸之路的重镇，也是宗教传播的重镇。在所有的宣教士当中，约翰，这位叫约翰·陶恩·奎斯特，他在这里的宣教时间最长，而且他用了相当长的时间在汉族人当中宣教，所以这点非常重要。作为我们汉族基督徒，这点非常重要啊，需要知道这个大的宣教历史中的一个小的局部啊，因为作为汉族教会，最重要是要明白上帝给汉族教会的使命是什么。在新疆的汉族教会，从1904年到1937年呢，这位约翰呢，他是宣教工作的负责人，也是宣教士们尊敬的长辈。曾经有十年的时间里，在所有宣教士当中，只有他独自一人向汉族人传福音。啊，当然后来也有其他人参与。1937年他在当地离世。啊，你像他离世的时候，也就是38年，大家就都撤离了，也就是就结束了，被迫结束了，因为迫害。所以37年呢，在当地离世。啊，左下图我们能看到一个瑞典宣教士在当地在外边街道上吧，应该是或者是集市上宣教。对，右边这我们能看到瑞典宣教士和喝茶和谁在一起啊？右边两个我们一看就知道这是什么，清朝当时汉族人服装嘛，啊，汉族人服装，对，清朝这两个应该都是女的嘛，汉族人服装。所以这都是瑞典圣约宣教教会当时拍下的照片。啊，这个宣教士拍的照片，就是这个照片呢，就是刚才谈到的这个宣教时间最长的这个约翰·陶恩·奎斯特，他拍下的珍贵照片。瑞典圣约宣教教会的译法呢，还有其他的译法，那在其他的华语世界有不同的译法啊，译方法，对，在那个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的。这瑞典圣约宣教教会呢，是根据它的英文，直接的译法，还有他的瑞典文吧，应该是。好，再看两个照片，这是1900年代所拍的，瑞典小孩与当地新疆人，这个看一看就是汉族，汉族，这是个男的，穿着有辫子啊，这是清朝的服装，汉族。那这个小孩爬在树上啊，是小女孩，一看穿着裙子。好，右边这是两个，在喀什的宣教站点外边，这喀什宣教站这两个人。大家看什么民族呢？应该是维吾尔族，应该看装束打扮，是两个维吾尔族女子啊，而且年龄比较小，维吾尔族小姑娘应该有个可能13、14、15、16吧，这都是非常珍贵的照片。第二呢，进入收获的季节，我又有必要介绍一下当时的政治背景和社会背景。1911年呢，清朝宣统三年，中国湖北爆发武昌起义，大家知道辛亥革命，推翻。满清王朝其实就是当时是汉族推翻满族统治的一场革命嘛，所以建立中华民国，孙中山的口号就是"驱除鞑虏，光复中华"嘛，鞑虏就是这个清朝等民族，就是说满族嘛，满族的统治啊，因为清朝是满族统治中国，满族就女真人，就是北宋的，就是当时清占领北宋的那个女真人金国嘛，金朝，对。1912年呢，我们这就不谈袁世凯，就是袁世凯正式结束了清朝。5月18号呢，北京袁世凯政府任命，所以袁世凯是中华民国的第一届总统他任命原清朝的，分管新疆的这个杨增新啊，就政敌道台，因为当时有几个道台嘛，就他道台相当于什么啊？相当于现在可能相当于新疆的。我搞不清什么样的关系，就是一个在省下面的一个单位啊，省下面负责很大的地区。这个是迪化，就是乌鲁木齐的，他是杨增新，他当时负责，所以袁世凯直接任命他为新疆总督，因为清朝政府已经灭亡了，结束了，袁世凯把他结束掉了，所以命令他为新疆总督呢，新疆都督统管新疆。啊，那个时代大家都叫都督啊，都督就是。其实就是他是军政两个权力合一的一个角色。大家注意，从1912年到1928年呢，杨增新执政新疆17年，虽然是独立的军阀割据与外界隔绝，但隶属于北京北洋政府，并且积极实行改良政治和民生政策，因此呢，新疆度过了一段平稳的时期。
在宗教政策方面，杨振兴对伊斯兰教进行种种限制和规范，实行政教分离，隔绝国外伊斯兰教势力的介入。他这个做法呢，也为当地宣教，尤其瑞典宣教士提供了一个政治保护环境。啊，否则的话，我们想，如果没有这种政权保护的环境，当地的伊斯兰教势力绝对不会容许他们这样去公开的宣教了。嗯，这样的住在这种长期宣教了，对。嗯，进入1920年代，喀什噶尔地区的教会开始增长。啊，拉科特在1925年给瑞典教会的报告中说，在东突厥斯坦的工作终于进入收获季节。第二年，喀什喀尔建立了一座新的教堂。当时，在全世界各地向穆斯林宣教的基督徒们，都感受到了穆斯林对基督教的开放态度。这个非常有意思啊！那这个现象到底是什么呢？全世界各地向穆斯林宣教的都感到了穆斯林对基督教的开放态度。啊，所以这个明显就是一种，我们说是圣灵上帝所预备的一个历史契机吧，嗯，历史契机。对，当时他说的东突厥斯坦呢，就是当时整个中国之外，世界对，尤其是西方学者呀，包括现在主要是学者，对新疆的这个，对新疆南部的一个名称，啊，不是整个新疆，啊，北部不是，他就对新疆南部北南疆一。它称为东突厥斯坦，相对于帕米尔高原以西，他们称为西突厥斯坦。所以这两个名称呢，并非是国家的名称，在最初的时候，它是因为他们说突厥语，这两边呢有很多相似性。西突厥就是指乌兹别克嘛，所以当时呢，这实际上是学术的一个名词产生了。那么后来我们知道，这个伊斯兰教圣战势力建立国家在南疆。就用这个名称，叫国家，所以呢，这是另一个后面一个话题了，对。事实上，在新疆，我们说1949年、1950年之后吧，新疆由省改为自治区嘛，不再延续国民党和清朝时代的省制，改成自治区，称为新疆维吾尔族自治区。它为什么这么叫？其实在，语言以及后面的政治动机啊，还有社会动机。这方面呢，它的原理呢，其实和当时的西方人叫东突厥斯坦是一样的原理啊，一样的原理，当然是截然不同的名称了。对，1928年到1932年，共有86位新基督徒接受洗礼。1932年初，喀什喀尔的教会有56位成员，汉城教会有29位，莎车教会有65位，英吉沙教会有13位。共有163位教会成员，啊，这就是1932年。根据这一年的统计，当地共有22位宣教士，30位本地的维吾尔族和汉族教会工作者，170位儿童在主入学受了教育。同一年，教会医院接待病人13,228名，实施50次大手术。教会还在喀什建立了一家新医院。同时，英吉沙一座容纳200人新教堂也建立了，所以大家看到这个宣教的成果，宣教说教会成员163位，但后来我们知道，有数据是300多位，那其中就是因为在很多孤儿院里都成长起来的啊，都接受洗礼，都成为基督徒啊，那批人实际上是当地维吾尔族等民族信基督、接受基督教最彻底的，因为他们从小在孤儿院接受。所以他们也扮演了很重要的影响力，因为他们没有这个伊斯兰教的宗教包袱嘛。啊，当时呢，在汉族当中的宣教工作也取得突破，所以这就是瑞典宣教士呢，他们对汉族当中也进行宣教。1920年代从事汉族宣教工作的西格丽德·拉森女士，在日记中提到说，在汉城疏勒的汉族教会中，已经由汉族基督徒主持工作。并且他们有时候还能在礼拜中讲道。当然，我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一直没有搞清，汉族基督徒是瑞典宣教士到了之后才出现的，还是在瑞典宣教士之前就有汉族基督徒？那么汉族教会也是在之前建立的，还是之后才建立的？
我个人倾向于呢，就是，在当时那个情况呢，中国的情况，很多到内地，包括现在很多，后来90年代后，很多内地汉族基督徒到新疆，还有我们下次讲座讲到的，就是汉族基督徒在新疆分布，当时应该是没任何问题的。他为了生计或者是驻军的缘故，所以我基本上认为呢，当时汉族基督徒肯定是有一伙人了，而且他们是坚持聚会的。有没有正式教堂，那是另一回事了。应该有一定的教堂聚会的场所嘛。所以瑞典新教士到了以后呢，我想是个增援，对他们是很大的增援，因为瑞典作为西方的，他们教会的建制，他们的文化、教育、整个建制、医院，还有他们的经费都是很充足的嘛。所以汉族教会在此情况下能看出来，就在他们这个框架下得到很大的发展。这点是。汉族教会需要非常关注的，汉族的今天基督徒也需要非常关注这一点，好，最为重要的是呢，这个时期复兴的局面在每个教会中出现，许多人接受基督教信仰，许多原先是穆斯林背景的基督徒被圣灵感动和更新，认罪悔改，生命改变，大发热心。当时一位本地的维吾尔族基督徒工作者约瑟夫·可汗。后来，他称自己为约瑟夫·莱恩，在莎车教会，他是这样描述了当时复兴的树林现象。这个是就是他当地的维吾尔基督徒啊，这个很重要。他说的，从他的口中说的。原先有一些人说他们想成为基督徒，或者是一些基督徒没有摆脱旧的生活方式，他们可能继续拜访穆斯林圣徒的墓地。或坐在苏菲派领袖的脚前，苏菲派大家知道啊，可以简单的理解为伊斯兰教中的灵恩派啊，可以简单的理解为这样，好像始于公元8世纪，我记不清了，8、9世纪的。现在新的时期到来了，尤其是那些宣教士们带大的年轻人，就是那孤儿院长大的，特别是蛮有基督的能力，能够摆脱穆斯林偏见的捆绑。有火一样的愿望，要传福音给他们的穆斯林兄弟姐妹。这位从伊斯兰教走出来的约瑟夫兄弟呢，他成为当地基督徒当中最有影响力的教会工作者，本地化的一个成果啊。在他的带领下，当地的教会能够在祷告和圣经学习方面独立运作，这非常是宣教士们盼望的什么？盼望的本地化出现嘛，本地化的现象。本地化的成果，他最知道怎样向当地人传福音。那毫无疑问，他还坚决否定伊斯兰教。所以这个呢，在伊斯兰教宣教当中，直到如今也是如此。西方宣教士他也大概分为这么两种倾向，一种呢是他适当认可伊斯兰教传福音，但是呢，也有人是完全彻底否定伊斯兰教。这样的人不多，这样的人不多，也与自由主义有关系，当然。也与其他的东西也有关系，大家也这个就比较复杂了啊，这有很多东西。但是呢，就我的经验来讲，无论什么背景的人成为基督徒呢，他以前如果有宗教信仰啊，作为这个基督徒和教会，如果想大有能力、大有成果，那一定要彻底否定自己以前的任何东西，不光是宗教、意识形态、信仰、意识形态都要否定。你必须重生啊，必须要重生，这点非常重要。在意识形态中也。意识中也必须要重生，对，就是这是一种彻底的否定嘛，对自己的过去彻底的否定啊，彻底的认罪悔改。后来呢，在1933年南疆发生穆斯林革命，约瑟夫在莎车被逮捕、拷打，并被判处死刑，但他奇迹般的成功逃亡，到了印度，在印度与妻子和孩子团聚。那下面是他写的一个明信片，当时在南疆写出去的一个明信片啊，有他的照片。右边这个照片呢，最下方左边这个人就是他，戴着帽子那个，穿着西装啊，就是他。好，这是莎车教会1928年，大家看那个钢笔写的那个啊，后面写的那个，对，莎车教会，能看出这个男性的比例非常高。这是很了不起的。在某个教会中，如果男性的比例高了，那这个教会的就我们说就比较强壮嘛。一般很多教会是女性比较高，
比例比较高。好，第三，暴风雨的到来，这是第三个阶段，针对教会和基督徒的两次大逼迫。背景介绍：1928年4月，中国国民党在南京成立政府，中华民国开始了统一中国的进程。6月，杨增新发电报宣布服从南京政府，在新疆悬挂中华民国的青天白日国旗。原先他是北洋政府啊，北京北洋政府。7月7日，新疆内部政变，杨增新在迪化，就是乌鲁木齐出席俄罗斯学院颁发仪式的时候遇刺身亡。因为新疆有相当多的这个俄罗斯人，所以他当时遇刺身亡，这个比较有意思。这个事情呢，但不知道什么原因，有很多猜测了啊，很多猜测。但我个人私下的猜测呢，我认为俄罗斯当时的沙俄想把他干掉的可能性比较大。当然这也难说，内部也争权夺利也有可能。然后这个省政务厅长金树人呢，带领平息了政变。平息政变之后，他就理所当然出任了新疆主席兼军队司令。还是都督性质的东西。对，因为金树人在执政期间呢，激化了汉族和维吾尔族之间的矛盾，伊斯兰教的圣战势力再次集结。再加1931年呢，甘肃回族马家军队进入新疆，以解救伊斯兰教兄弟为口号，联合维吾尔穆斯林军队。瑞典的宣教士们提到了这一点，称之为穆斯林革命或第一次逼迫。于是这场暴风雨到来。1933年11月，南疆以维吾尔族为主的穆斯林军队进入喀什，12月宣布建立东突厥斯坦伊斯兰共和国。其实我研究发现一些资料，就是一些学者的研究成果，我读他们的成果。根据当时的一手资料，最初他们在建立这个，就是建立这个政府，建立这个宣布建国的时候，他实际上开始是维吾尔，以前不是东突厥斯坦，是用维吾尔伊斯兰共和国，维吾尔共和国，所以这个是完全不一样的。那这个名称我们能看出来，就是无论在政治中还是学术中，这种我们说的叫以突厥为符号的势力也是非常大的。对，但是维吾尔族当中，当时以维吾尔族一个诗人为主的一些，包括刘娥他们留学的一些维吾尔族人比较先进的，就相当于中国那批新青年嘛，就海外留学或者新青年海归派。他们是坚决主张，就是维吾尔族的身份，维吾尔族是需要独立的身份。维吾尔族不是突厥人，他们也认为不应该叫突厥人，不该什么，应该叫维吾尔人。但后来呢，我想这个后面的博弈，就各方国家的博弈、政治势力、宗教的博弈，导致最后是这个名称。对，但原先他们内部定的宣传，原先宣传的名称，就原先开始的名称，不是，是维吾尔是以维吾尔为名称的这样的一个。对，名称和政府，对，然后颁布了伊斯兰教法律，发行新货币，宗教领袖呢，这个人呢出任总统，号召圣战，对，所以这是所有穆斯林革命的一个特点，1933年，南疆的大约300名维吾尔族基督徒，被来自和田的维吾尔族穆斯林武装力量头目，阿卜杜拉埃米尔他不是个名字，但是学术界汉。啊，又是很多人以为是名字，不是名字，它是国王的意思，王，小王的意思。地区呢，像中国以前的叫侯、诸侯那种，那种意思，全部下令处死大约三百名基督徒殉教，在喀什教堂、印刷厂和孤儿院都被毁坏，瑞典宣教士被控制，孤儿院男孩被杀死，女孩被强迫嫁给穆斯林，学校等场所。被占领毁坏，注意这里边没有提到医院啊，很有意思是吧？医院因为大家都用，西方的医院都知道，所以我估计是个原因，没有人去毁坏医院，医院应该成为他们任何主导势力、统治势力的统治群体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福利，西方的医院。第一次大迫害的殉教代表啊，第一次大迫害就是我们刚刚谈的南疆穆斯林革命。代表呢，维吾尔族基督徒亚伯和他的妹妹夏娃。亚伯原名穆罕默德，是宣教孤儿院长大的孩子，足球踢得很好，17岁着重接受洗礼，
改名亚伯，他学习优秀，成为教会学校中的助教。和田穆斯林圣战开始后，亚伯知道危险已经临到了，他感到恐惧，但是却鼓励一位年纪较小的基督徒买卖体说，必须先有十字架，然后才有冠冕。亚伯成为南疆教会的第一位殉道士，作为第一个被拉出来当众处死的基督徒，在被枪决前，亚伯跪在地上，抬头望着天，神态好像圣经中的那位殉道者斯提凡。在场的那些年幼的基督徒们永远也不会忘记这一刻。亚伯的脸上看不到恐惧，双眼如同闪亮的星星，仿佛看到天开了。开枪后，亚伯没有立刻死去。穆斯林叛军头目阿卜杜拉下令用刀把他砍死，并弃尸野外喂狗。三天过去了，没有任何狗动过亚伯的尸体。一些穆斯林很惊奇，认为这一定是安拉的作为，就把尸体埋葬了。已经和亚伯订婚的女孩布热罕被就这个阿卜杜拉抓去，被迫成为他的王后。亚伯的妹妹夏娃也被迫嫁给穆斯林，结婚后从丈夫那里染上梅毒。当时根据土耳其宣教士的那个宣教士他的记载呢，就是喀什喀尔当时地区大约一半人口感染病毒，感染梅毒，一半人口有梅毒。然后夏娃导致呢，就临产的时候，导致孩子临产的时候就死了，孩子就死了，夏娃自己也几乎死掉。在这个安德森小姐就是个宣教士，勇敢把她给救了出来。不久呢，夏娃的丈夫在打完一次胜仗之后，寄给夏娃一封信，宣布离婚了。后来呢，汉族政府重新控制新疆局势，在各地开办女子学校，16岁的夏娃成为90名小学生的老师。夏娃工作非常努力，因为身体虚弱，加上过度疲劳，不到20岁她就去世了。第二次大迫害，那在背景介绍啊，政权背景、社会背景很重要，政治背景。1933年，金英树人辞职后，盛世才呢开始控制新疆，因为是金属人把新疆搞乱了啊，所以盛世才呢。才开始控制新疆。非常有意思，新疆其实在过去几十年的这些不断的换执政者或换这种总督吧，其实和当时清朝的有类似之处，非常有意思，就历史仿佛重演。盛世才控制新疆呢，积极联合苏联共产党。1937年9月，苏联红军的出兵南疆，第二次出兵南疆，消灭了甘肃马中英的回族穆斯林军队残余势力。从此呢，新疆又开始重新统一稳定。这一时期，中国共产党也进入盛世才政府，并在1937年7月设立乌鲁木齐迪化八路军办事处。那个办事处在乌鲁木齐的那个地方，就二道桥吧附近，就在离新疆大学以前那个新疆大学的原址，就现在离新疆大学蛮近的。这个我看过，这没进去过，路过看。瑞典宣教士提到这些事件，称之为内战俄国人的时代。1935年之后，大批苏联人被派遣到新疆，参与政府军队各部门的工作，担任顾问和技术指导，同时帮助新疆省政府制定了反帝亲苏、民平、清廉、和平、建设六大政策。说的是天花乱坠，是吧？这共产主义政权的特点了，对。当然，也有很多其他政权都是如此了，对，盛世才政府开始残酷迫害留在当地的基督徒，这就是瑞典宣教士所称的第二次迫害。根据瑞典宣教士文戈特的记载，当时新疆的伊斯兰教也遭到政府同样严厉的打击，许多穆斯林领袖被处死。也就是说，盛世才政府执行的是共产主义无神论政府的反宗教政策。这段时间，许多宣教士开始撤离，大部分当地教会的成年负责人、宣教士被暗杀。根据官方报道，有15名重要的教会工作人员被政府处决，年幼的基督徒当中也有的被杀害。也就是圣财政府呢，新疆历当时历史中呢是完全是暴政，非常可怕的暴政。对，当时所有重要的教会工作人员都被杀害了。有幸存的基督徒从喀什喀尔写信给瑞典的宣教士说，我们所有亲爱的朋友们都在1937年的冬天被迫害折磨死了。
1938年8月，生日前秘密访问莫斯科，受到斯大林的接见，成为一名苏联共产党员。就在同一个时间，1938年8月，最后三名瑞典宣教士被驱逐出喀什喀尔，同时内地会宣教士、宣教机构驻乌鲁木齐的办事处也被驱逐。于是，三位英国宣教士和三位瑞典宣教士在为塞尔维夫人的女儿施行洗礼后，一同离开喀什进入印度。这个塞尔维夫人很重要，下面会提到。1941年苏德战争爆发，国际形势急剧变化，盛世才权衡利弊，决定投靠国民党政府。1942年4月12日，盛世才新疆政府公开反共反苏，亲国民党，亲英国，亲英美国，并于1943年9月27号将中国共产党的代表毛泽民、陈潭秋和林济路处死。这个是比较共产党革命史中的大事情。毛泽民是毛泽东的弟弟嘛，是被盛世才处死的。对，第二次大逼迫中的殉教代表，在喀什，所有的基督徒，不论是汉族的还是维吾尔族的，都被逮捕入狱。其中有些基督徒被处决，有的在拥挤的牢房里被折磨的疯了，还有的冻死或饿死，牢房里只能昼夜半蹲半站着。几乎每天晚上都有人去世，有时候一个早晨就抬出五六具尸体。经过几年的囚禁，只有六个基督徒活着出来了。在许多殉道的基督徒当中，包括那位维吾尔族布道家阿里·阿康德，以及喀什附近的汉城汉族学校的汉族校长刘老师，名字不详。还有一位维吾尔族基督徒小伙子叫阿哈桑阿康德，是亚伯的一位朋友，就刚才那位被维吾尔族穆斯林那个暴乱军队的首领那个处死的，亚伯，他是他亚伯的朋友，他成为当地有名的布道家，不仅在维吾尔族的教会中，教会中还在巴扎中公开宣讲基督教信仰，宣讲福音。尽管有时候他会面对反对和威胁，但还仍然坚持。他具有演讲的天赋，吸引了许多穆斯林来教会听他讲道，每次数量总是超过聚会中的基督徒，就是穆斯林来教会听讲道人数都超过聚会中的基督徒，确实是有很讲道的这个恩赐啊。他也被盛世才政府逮捕关押，最初有人听到他的牢房里时常传出锁链声和唱圣歌的声音，后来几个晚上声音越来越微弱，但是仍然能够听清他在唱被那永恒的爱所爱着的那首圣歌。最后两个晚上只能听到锁链的声音，之后就没有动静，他被饿死了。这就是这个阿康德和他的妻子还有孩子，你看脸上充满喜乐啊，充满喜乐。上帝奇怪的安排，塞尔维夫人的事迹。在所有宣教士于1938年8月离开喀什之后，塞尔维夫妇又在喀什坚持住了五年，他没有被驱逐。1938年1月，总而言之，从那之后呢，就38年之后呢，这个塞尔维夫人呢，成为当地的基督徒极大的鼓励，他还提供许多物质和精神上的帮助，就是他们夫妇俩被留下来了。前面谈到，因为文化的原因、当地风俗的原因，所以作为女士比较容易接触基督徒，当地也就是说成为极大的鼓励。他在信中提到，去年就是1937年8月的婚礼，是由英国驻当地领事主持。地点在宣教机构的教堂里，当时教堂里挤满了几百位不惧怕的人们，人们仍然来宣教机构，也不怕威胁，继续参加教会。所以由此可见呢，仍然有基督徒残留以及对基督教有兴趣的，仍然继续不惧怕。那么这个在瑞典宣教士最后他把这个事称为塞尔维夫人夫妇留下，称为上帝奇怪的安排。为什么他们两个没被驱逐，一直留下？当然没说明原因了，但我个人私下猜测呢，因为她丈夫是医生，
一些西人呢，他们需要有位西方的医生留在那里，保持医院运作，因为毕竟这些，就是说穆斯林革命、穆斯林圣战呢，这帮人军队啊，还有他们首领，那也需要医生呀，需要西方的医药啊，所以这是我的思想猜测了，对，符合逻辑，但不知道，但是没有找到宣教士还有他本人说明的原因，我们本人他怎么说明的就不太清楚，也许他的有个人日记读一读就知道了。1938年春天，形势更加恶化，许多为瑞典宣教机构和英国领事馆工作的当地人也遭到逮捕。所以，《宣教进行曲》第一乐章结束，我把它称为宣教近现代宣教进行曲第一乐章。1943年，盛世才投靠了南京政府，我们刚刚说提到，投靠了国民党政府嘛，就亲美亲英，反苏反共。在印度滞留的宣教，当时宣教士在印度滞留，他们仍然没有离开。滞留以后，他们接到来自新疆的信，说他们新疆的旗帜已经由红五星换回青天白日了，就是由苏共的旗帜啊，红五星换成了什么国民党的青天白日旗了。1946年到1947年，在美国驻新疆首府乌鲁木齐，就是迪化领事馆的帮助下，瑞典宣教总部呢派遣两位宣教士前往新疆考察，就是回来考察。考了察以后呢，故地重游，感慨不已。但他们看到的是四个城市啊，四处宣教机构驻地已经成为废墟，残留的房屋成为仓库或者兵营，宣教机构的财产被破坏或没收，最值钱的印刷厂已经被当地政府使用，占领使用啊。宣教士个人的大部分财物也是如此结局，只有少部分存放在英国领事馆。所以当时英国领事馆同时还充当瑞典领事馆。考察结束，他们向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的教会总部汇报说，如果政治形势不改变，回来是没有用的，而且政治局势变好的可能性不大。所以这就说明什么？尽管投靠了国民党政府，国民党政府蒋介石他们都是亲基督教的，但盛世才呢还是坚定的反基督教，说明那至于为什么就不清楚了。对呀，那盛世才本身据说是满族人了，他并非汉族人。面对这样的现实呢，这些宣教士们感叹半个世纪的宣教成果被连根拔起，宣教士们难以接受这样的现实，他们不仅要问呢这是为什么。所以我呢也感慨，我称之为是以实玛利与以撒的历史悖论啊，亚伯拉罕的两个后裔，两只正宗的以撒啊，我们说亚伯拉罕的精神后裔、属灵的后裔，基督教就是以实玛利的后代，就伊斯兰教群体。那我把它称为这历史悖论了。下面这个图是被毁坏的疏勒汉城教会，这个被毁坏。我不太清楚细节，我没考证，是被这个穆斯林圣战者毁坏的，还是被盛世才政府毁坏的？这个不清楚的。新疆地区宣教的第二乐章之序曲，上帝很快让这瑞典宣教士们看到了上帝的答案。就在两位宣教士考察离开喀什之前，就是他回去考察。是否有可能再返回嘛？但他们得出结论是没法返回。1947年春天呢，就他们离开喀什之前，你看，他们收到了一封来自陕西奉贤县西北圣经学院的信，信封上写着“喀什噶尔瑞典宣教机构负责人收”。信中说：“亲爱的朋友们，我们学校的一些老师和学生已经感受到了主的呼召。”并组建了遍传福音团，目的是将福音传到东突厥斯坦和中国西部其他地区。这个呢是瑞典他们翻译了之后又翻译回来的啊，所以原文不太清楚。说原文叫东突厥斯坦可能性很小，因为当时汉族群体都是普遍叫新疆嘛，这个我想这个对，所以经过这不是原文了，原文要也能找到就好了。当然汉在有必要提到，就是西方宣教士特别有个重要的优点，他们喜欢留资料，个人日记，每年的报告数据非常详细，基督徒人数都非常详细，像医院刚才说的一万几千几百人都知道，但汉族基督徒这方面太不注意啊，
下次我会提到太不注意留日记啊，留这些东西，非常，这个作为宣教师来讲，这是一个基本的素质要求，我想，这不是一个你个人喜好的问题，这是一个责任的问题，对。好，下面是经过几年的祷告和准备，这封信说，我们发现派出首批宣教时候到了，因为这很有意思啊，他们怎么发现派出首批宣教师的时候到了？那瑞典宣教师，你看，就这次考察得出结论，没办法了啊，没法回来了。所以这时机能看出来，非常有意思啊，非常奇妙的时机。这个夏天啊，我的注解是指1946年，已经有两位年轻弟兄出发了。下次我们会讲是哪位两位年轻弟兄啊。现在已经到达青海省，我们希望元旦后能够派出一些年轻的姊妹，预计明年啊，这里指的是1947年6月，1947年。预计明年6月有一组人能够到达喀什喀尔。可想而知，这封信对此时充满失望的两位瑞典宣教士何等的鼓励！正好是在他们要离开、返回的时候，失望离开的时候。但是从此以后，瑞典宣教士们再也没有听到这些宣教士们的消息，中国宣教士们的消息。这样，新疆基督教在新疆宣教的接力棒，传递到中国汉族教会的手中。好，瑞典宣教士的后代有个视频采访啊，在油管上这里有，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位女士，她是个医生，已经年龄很老了。上周六她的讲座我还听了一下，她写了一本书，写了一本书就是讲她父母的事情。你看当时她父母翻越雪山，有大量的珍贵资料，将近200幅张珍贵的照片。你看那个许，他们是翻越雪山，非常辛苦。他的父母，非常不容易宣教。这位女士出了这本书，对，非常非常好。瑞典人，她在瑞典的。反思总结一下，瑞典宣教士的成功因素是什么？作为汉族教会或者是其他民族的教会，包括西方的宣教教会，应该反思这个问题。根据呢这本书，就是这本书呢，1981年出版的这本书，他写的是叫这本书呢，英文中文名字翻译出来就叫《东突厥斯坦的宣教变化》，就是指的新疆南部啊，南疆。前面我谈到这个名称的一些后面的政治啊、宗教势力啊、国家之间博弈的这种地缘政治啊，还有这种丝绸之路从古至今延续的这种斗争的博弈的一个结果了。对，是瑞典宣教士成功呢？他认为这本书呢，认为有以下几种原因，这是西方他们宣教团体的一种反思嘛。第一，医院、孤儿院这样的社会福利项目赢得了当地人心，可毫无疑问。第二，学校书籍印刷对当地人的文化产生了积极的影响，这个非常重要。第三，宣教士在言行品德、生活和工作方面树立了无可挑剔的榜样。在30年代，宣教士海伦娜尼斯特洛姆女士上书新疆政府，成功促使他们颁布了法律，禁止15岁以下的女孩结婚。第四，教会的敬拜的方式也吸引着当地的人们，尤其是音乐和歌唱，深深影响了酷爱音乐的当地，维吾尔族为主的这种说突厥语的民族。他们编辑了几种赞美诗集，还在1920年代组建了唱诗班，这是新教的一个优势了，对。第五，在30年代，1930年代，第二代基督徒，尤其是孤儿院成长起来的孩子们，开始在当地教会中产生重要的影响力。本地的教会人工人人数迅速增加，宣教士们鼓励并帮助当地教会，逐渐实现了自养、自治、自传的三自原则。早在1926年，宣教士们就在东突厥斯坦宣教大会上确立了三自原则的实施方针，可以参看当时的东突厥斯坦宣教大会记录，1926年第19页。所以这个是很有意思啊！我们看到，至少这1926年就有这个方针是宣教士提出来的，对，并非什么后来中国政府什么发明的，不是发明，对，这是一个延续的一个概念，这概念本身是很好的，对，没任何问题，是了不起的宣教原则。所以这五个原则呢，大家看这五个方面呢，都说的非常准确。
都说得非常准确。但是我想呢，这仍然是一种技术层面，很多时候是一种技术性层面。那三字原则呢，不是技术层面，很了不起啊。但是我们应该呢，继续呢探讨。我个人和我们这个学术平台探讨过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刘世博教授的讲座啊，叫《教育与福音》。贵州石门坎的启示是今年3月11号2022年10月11号的，他从人类学人类教育学的角度揭示了兴办学校提供建制化教育是苗族石门坎宣教巨大成功的关键原因。这完全同意了，我当时看到他的论文非常非常高兴，非常欣赏，完全同意。还有建制化的教育啊，贵州石门坎。所以你想在中国境内这种宣教历史中，这两个宣教非常成功。内地会宣教，我们知道，我们从宣教学里它产生的影响非常大。但是苗族石门坎的宣教，它对社会的改变非常大，不只是人们信徒人数等等，就它改变了整个社会，改变了整个当地的民族，是大家公认的是最成功的宣教。只是新疆的这个瑞典宣教，大家一般不太谈，在中国内地的教会里。那瑞典宣教呢，也是在新疆中国境内能够与之媲美，甚至略胜一筹吧，或者相当的吧，一种成功案例，非常成功。所以呢，其实瑞典宣教这个里边的建制化教育也是非常重要的兴办学校。所以高伟牧师呢，他有一个宣教学理论模型，他的讲座题目叫《教堂、学堂和诊所》。新教早期对华宣教模式反思，是2022年10月21号的讲座，在我们油管上刘世波教授的讲座和高伟的讲座在油管上都有。所以在这种理论模型的基础上以及刘博世博教授的他这个论文的基础上呢，论点的基础上，我认为呢，西方的犹太、罗马、希腊、基督教文明和现代科技为主的先进文化呢，通过这三个板块在当地植入，它就成为一种呢新型的文明生态。其先进的魅力难以抵挡，它就植入了一种新的文明生态。基督教信仰在本地化的，这种新型文明生态呢，就本地化了。在中国我们能看到，过去改革开放几十年，西方的一些新型的文明生态，包括先进文化，在中国地方化了。基督教信仰呢，所以在这种本地化的新型文明生态中呢，扎根并获得营养资源，在个人生活、家庭、社区、社会层面产生呢，我称之为什么神人两性的光合作用，就神性是光啊，这人性中产生光合作用啊，就是我们这光合作用的用处嘛。所以也就是说呢，这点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反思，我想。就是要建立一个新的文明，植入一个新的文明生态，在这文明生态中呢，让基督教的生根发芽长大，这点非常非常重要。也就是说呢，在社会中建立的文明生态，教会在这种新的文明生态中才能够长得非常好，才能果实什么枝叶茂盛，果实累累。所以我想这个呢是有必要的反思，这是我个人反思得出来的结论。如果你只是将教会建立教会，它与社会之间关系不大，只是通过个人之间连接，那它没有新的文明生态，它就没有很好的土壤，它是很孤立的啊，就像沙漠中的一棵树一样啊。但如果你要有好的生态，那你在就是等于在河边种树嘛，又不一样了。所以呢，当然这其中呢，教育是关键的啊，先进的教育来自先进的学术发展。这就是我们这个平台提倡的学术要发展，要发展出基督教本身自己的学术。这种学术并不是，而且是能够产生普适性的，一部分比人都能接受的东西，还有一部分是基督教自己的特点的东西。所以我想呢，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这石门坎的宣教，还有喀什南部的宣教，我认为，就是在新型的文明生态基础上。教育为关键，先进的教育、先进学术为关键，而且是建制性教育。通过这个途径呢，其他东西几个板块运作，教会啊、学堂、教堂，还有他这个瑞典，还有宣教院，还有那个孤儿院这种福利嘛，医院宣教就福利的孤儿院，
而且得到非常全面的运作。所以我想呢，这个新型的文明生态非常重要。通过教育啊，通过一些先进的东西带进来啊，产生这种生态。那这以后可以慢慢探讨了，对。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三个板块：喀什的教堂、刹车的教堂、喀什的教会学校、刹车的教会学校。那个小女孩穿的服装是吧？都是西式的服装，它是一种文化移入嘛，文化植入嘛，它属于先进的文明生态的一部分。然后就是医院啊，医院，看病的医院，医生做手术，对，还有护士的，啊，刹车的女孩之家，女孩孤儿院，刹车的女儿之家，那小女孩们，你看着幸福快乐啊，都长大了。但男孩之家照片我没有啊，就是女孩之家就是孤儿院了，对，女孤儿院、男孤儿院了，对。好的，今天的讲座我就讲那么多啊，谢谢大家的参与啊，我最后有个明细要呼吁了，请继续关注、支持、带导我们的波士顿学术使命平台，新朋友请在留言区留下您的电子邮件地址，以便收到我们的讲座通知和一些资料。也请我们主持人高伟牧师把我的那个就是这新疆基督教史电子版在留言区发给大家。另外呢，敬请浏览订阅我们的油管频道，贵重的器皿，下面有二维码，就贵重的器皿可以扫描。另外呢，下面还有一个我的会员博客，也欢迎大家订阅。好的，谢谢大家。好的啊，非常感谢 Mark 的精彩讲座。我们能看到Mark 做了多年的这方面的学术研究，给了我们一个非常高质量、高水准的讲座。揭示了很多在新疆那边的宣教历史，以及让我们可以在其中看到诸多的重要的客观的真理和一些宣教的原则。下面我们是那个刚才 Mark 那本著作，我已经那个电子版我已经发到这个留言区了，所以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在那个留言区下载。下面我们是讨论与问答的时间，大家可以把你的问题打到留言区，这样我们可以我来替大家发问。对，在大家打问题的时间，我先作为主持人，我先来问个问题吧，因为最后Mark 一直在讲这个文明生态的问题嘛。在我印象中比较深的是反复提及到一个先进性的问题，这也是我在听到今天讲座对我来说有一点触动，就当时很多这个西方宣教的成功，除了它有这种整体性的文明输入之外，它这个文明本身还得有一定的这个先进性，比如说它的教育，它的医学的，这是很明显是要比当地的这个整个的要更加先进的，或者是更加好的，保持一定的优势的。我不知道Mark 对这一点怎么看，就是否对于整个教会来说，或者对我们宣教来说，实际上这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始终在很多地方要保持一定的先进性，才能保持这个宣教上的优势。是，我想你是对说的非常重要的这一点，就是先进性是非常重要的。那我们想到中国宣教，还西方，我们说宣教为什么那么成功，它带有很强的先进性嘛。先进性，那先进性与强大性无法摆脱嘛，对吧？一个国家或民族，它先进了和强大基本上是相辅相成的。我们说啊，尤其现在火器时代了，所以也就是说，事实上你一方面呢，只有这样你才能够打开宣教的平台嘛，就是有这种政权的支持、政权的保护。另外一点呢，你才有宣教的这个，算起来当地的叫宣教的自由嘛。中国也是如此嘛，这个过程。另外一点就在于呢，那当地人接不接收，这个你没法强迫嘛。所以呢，很多时候是要有先进性，展示你的文明文化的先进性嘛。所以我想当地人通过这点，他才能够愿意听你说话了，一个道理了。我想那个历史也是这样嘛。
那宣教士很多到哪个地方，古代也是，啊，他能够就像天主教到中国宣教，啊，先带来什么？带来机械啊，科技啊，尤其带来非常厉害的年历，啊，年历，中国因为农业大国，非常需要准确的日历，但是当时一直搞不准嘛，而且差的非常多，所以呢，当时这些天主教宣教士就帮着修订中国的农历嘛，啊，相对农历就变得非常准确了。嗯，相对比较准确嘛，直到现在嘛，所以我想这个先进性非常重要，这个先进的文明、先进的文化，所以在让您谈到您那个时候，那对宣教有什么启发呢？所以就是说，我们说中国宣教现在很多教会啊，往外派外宣教士宣教，那么这个当然是很好的事情，但是呢，我们还是一句话，要通过宣教史、宣教学要有这样的理论，让我们更加面对现实，啊，能够治彼知己，啊，不至于盲目的乐观主义、盲目化啊等等。那些资源呢也不会浪费啊，有更有现实啊，比较可行的一些目标。所以就是作为中国，如果你没有很先进的文明、先进的文化啊，你还没有很强大。我说的强大，必须到国际上人家都怕你啊，这叫强大。到国际上你不用签证，那才叫强大，对吧？那中国到全世界，中国属于这个全世界，可能除了北朝鲜就是中国了，到很多国家都不给你签证。啊，算给你就是非常非常少的国家，就是我的意思就是，你就必须要有，必须不是不给，一是不给，这是另外就是你必须要拿签证才能到人家国家，不是免签的。所以呢，很多时候免签的国家那个数量非常重要。你如果强大了，人家肯定给你免签，人家不敢得罪你嘛，人家就欢迎你来嘛。所以我想呢，这个先进性、强大性呢非常重要。所以在中国现在不具备这些东西，不具备，那你知道你的宣教的成果呢肯定会很有限嘛。啊，就是教会很孤立的努力嘛，他没有政权的这种后面整个平台的背景，所以在这种情况，宣教那肯定不要指望有什么大的突破了。啊，所以我想在这种情况下，当明白了以后，明白了这点之后，那么宣教你在制定目标啊，各个方面你就比较有切实可行以及现实的目标了。啊，所以在历史中反复看到这些东西啊，这个是历史中非常主要的主题，但大家都避免谈这个问题，宣教学不谈这个问题。啊，就都不谈政治，不非常奇怪，对，那政治太重要了，哪个人脱离政治？不谈社会啊，不谈文明，只谈文化。文化也从来不定义什么叫文化，啊，这基督教还定义过，反正就是说都不愿意谈文明这个东西，对。所以我想呢，你这个问题非常准确，非常准确，切中要害。所以也就是说呢，这些东西呢都能给宣教带来非常重要的指导，嗯，是吧？也就是中国如果不具备在世界文明先进行列。文化先进行列以及强大，就是说，我们说以签证以及你的护照到哪里好不好用为标准啊，你这种情况下宣教肯定不行啊，成果肯定是有限，大家只能就是个局部性的嘛，局部性的、片段性的没问题啊，但不可能取得很大的成果。罗马那保罗传福音有什么利？他罗马公民了，对吧？首先，所以这又不一样啊，这又不一样。为什么西方宣教还是有优势？那西方有那什么罗马，相当于古代罗马公民，美国。啊，相当于罗马公民，那韩国的宣教是很多，在全国各地，但韩国宣教成果又怎么样呢？对吧？韩国是文明很先进了啊，就是现代科学化了，但是呢，文明其实强国不是大国嘛，对，不是强国，就是影响力有限，所以呢，教会的影响力无法摆脱什么所在的社会和政治的团体的政治背景的影响力，这无法摆脱的，对，你想摆脱这是一厢情愿，所以基督教必须要面对这个现实。面对这个现实，对，谦卑下来，面对这个现实，好的，我就说那么多，